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来讲解视窗程式设计第16天的教学影片。那在昨天的教学影片当中，我们已经成功的可以让车子吃到钱币，并且撞到石头之后，让车子产生爆炸，显示一个 Game Over 的 label。那我们同时也会做钱币的计算。那这是我们昨天的一个进度。那我们在玩一个游戏呢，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要有它的音效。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来讲如何增加我们的背景音效，以及一些特殊音效，例如在吃钱币以及撞击的时候所产生的音效。那要产生音效呢，我们必须先到我们的专案，点选加入参考，那到我们的 COM 这边点选浏览。那到浏览之后，我们到本机磁碟 C 的 Windows 资料夹内的 System32 的资料夹，寻找一个 wmp.dll， 好了之后点选加入，那之后按确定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来在 Using 的这边要新增两个 Using System.media 以及 Using WMP lib， 那把它们 include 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来正式的来开始撰写我们的背景音乐的写法。在这边我已经先写好了，所以我们可以直接来看一下程式码。首先，当我们今天想要加入一个 MP3 档或者是一些 WAV 档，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那其实我们就可以去下载，网络上其实有非常多的下载的资源。那其实你也可以在自己的 YouTube 的右上方，应该会有所谓的工作室的部分。那在工作室的部分呢，我们在左边的选单当中有一个音乐库，那在这边有相当多的背景音乐以及音效，你都可以来做播放。那播放完觉得满意，你就可以点选下载，那就会在你的下载的资料夹内。那下载好的音档呢，我们要放在我们的专案档的并资料夹内的 debug 资料夹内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说这里还有这个都是我的音档，这个是背景，这个是撞击时候产生的音效，这个是获得钱币时候的一个音效。那下载好音乐，并且放到我们的 debug 资料夹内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来开始撰写我们的程式码。首先第一步就是这个 wmp lib， 然后这一段比较长的程式码，这段主要就是要来做一个加入音效的部分，那也就是我们的关于 MP3 的部分。那下面这一个呢，主要是 System.media， 那就比较重要的是这个 SP， 这个 SP 是我们自己取的，所以下面有那关于下面这一个内建播放音效，主要就是播放我们的一些，例如说吃钱币或者是撞击延时这个比较短的 WAV 的音效，所以我们就会透过这个语法来撰写。因此，我们可以在这里知道说 MP3 跟 WAV 是可以同时存在的，并且我可以新增好几个 WAV 档，只是说我没有办法同时播放一个以上的 MP3 档案。所以，当我今天想要播放2个以上的 WAV 档呢，我就是用这样的语法。那这个 SP2 跟 SP3 是我自己命名的，你可以根据你的需求来去做命名，让自己好辨认。那接下来就是 New 一个 Sound Player， 那把你的音乐的档名、完整的档名，包含副档名给打进去。像这里有 Crash.wav， 也就是我在产生撞击时候产生的音效，以及 GetMoney.wav 档都在这边。那接下来我们已经有了 SP2 跟 SP3 的时候，当我们产生撞击的时候，我们就应该要来播放。所以我们来找一下。所以当我今天我撞到钱币的时候呢，我就要来做一个 SP3 点 play。所以当我今天想要播放这个比较短的音效呢，我就可以选择 SP3 点 play 这个 function， 我就可以选择 SP3 点 play 这个程式来去做执行。那再来是关于撞到障碍物的部分，我把它写在这边，也就是撞到的时候，我就选择 SP2 点 play。
那至于我们的 MP3 档案呢，由于它是背景音乐，所以我在 Form 1 load 的时候，我就要来撰写。关于它的程式码是这样子的，我们前面已经有新增这个 WMP-lib 的这个 WPWPlayer 这个加入音档的程式码，所以我在 WPWPlayer 点 URL 这边，我就把我放在 debug 资料夹内的完整的档名给输入进去。接下来也是一样，我们要去播放它，所以这里就是一个 WPlayer controls 点 play。那游戏结束的时候，可能会想要就是停止播放，那该怎么做呢？这边我也是写好了，就是我们在这边也是WPlayer 点 controls 点 stop， 所以一个是 play， 一个是 stop 来做播放和停止。那我们可以来听一下效果。只是因为音乐会有一些版权上的问题，所以我就是播一个很小很小的片段。可以知道说，知道钱币的时候，的确会有一个短暂的音效，吃钱币的音效，以及撞击的时候会产生一个撞击的音效。那同时游戏在播放的时候会有一个背景音乐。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教学。